俄罗斯入侵乌克兰遭到强烈的抵抗，俄军蒙受了巨大的损失，证明了乌克兰的军力跟守护国土的决心也不是软柿子。原本莫斯科发动闪电战，想快速攻下基辅，逼迫乌克兰投降。如今看来，这个算盘呢、恐怕是拨得太乐观了。但是俄军已经深入乌克兰境内了，也不能轻言退兵，否则啊，这个普丁的政治地位啊，恐怕会受到挑战了、如果北约就此趁势进入乌克兰，那俄罗斯啊，一定会落得满盘皆输啊。如今全球的经济的命运已经悬在这场二战以来欧洲最严重的战争之上，如果战事拖久了，全世界的经济跟金融势必会成为陪葬品。欢迎收看 Today 才知道，我是阮慕驊。俄乌战事到底会打多久，这件事情没人敢说，但肯定的是啊，战争长期打下去必定会伤害全球经济。俄乌之战是1945年二次世界大战以来欧洲最严重的军事冲突，非常有可能对疫情之后的全球经济的增长造成巨大的负面冲击。已经有越来越多的经济观察家认为，这场战争有可能是2020年3月新冠疫情以来再次对全世界经济造成巨大的冲击。那为什么俄乌战火会造成经济学家的忧心忡忡呢？从产业结构来看，俄罗斯跟乌克兰呢是全世界主要石油跟天然气的出口国家，也是世界主要粮食的产区之一。俄罗斯还是全世界重要的金属，像是铝、镍、钛、钯的来源地。两国之间的战火很有可能会延烧到能源跟原物料的生产跟供应链，短缺或是供应的延迟呢，都有可能造成价格的上涨。此外，美欧宣布把部分俄罗斯银行排除在 SWIFT 支付系统之外。从过去伊朗被排除在 SWIFT 之外的经验来看，极有可能影响俄罗斯出口能源的能力。2012年3月跟2018年的11月 ,SWIFT 两次切断伊朗金融机构跟全球的连结，都造成伊朗原油出口的大幅下滑。那至于说俄罗斯如果不甘示弱，采取反制措施，自主性的减少能源的供给来威吓西方国家，也将会直接刺激油价走高啊。除了石油能源作为战略筹码之外，俄罗斯是欧洲天然气的主要供应来源，当然也有可能以切断天然气供应来进行报复。欧洲央行就曾经估算过 ,10% 的天然气供给的短缺就会造成欧元区 GDP 下降 0.7%。欧盟来自俄罗斯天然气供应占比是 40%。这也意味着最严峻的情况之下，欧洲经济将会萎缩大概 3%。所以目前来看，无论是战火波及或是制裁或是说反制裁，短中期造成能源跟原物料价格的波动真的是势所难免。那在此同时，美国正遇上了40年来最严重的通货膨胀的情况，年比物价增长幅度高达 7.5%， 这个数字是比墨西哥的通货膨胀率还来得高。如果原物料价格持续高涨，那么美国通膨上升的情况将会更加剧烈。目前已经有经济学家预估美国2月的整体通膨率可能会超过 8%， 而且如果俄罗斯的能源供应中断，更可能会把美国的通膨率进一步推升到惊人的 9%， 这将会对联准会的货币紧缩的政策造成更大的压力。所以居高不下的物价长期也会造成股市跟经济增长的负面影响。另外，乌克兰是全世界半导体产业链稀有气体的主要供应来源，钽、氪、铅这些稀有气体的全球供应占比分别达到了70%、40%跟30%。战火之下，全球半导体的供应链也有可能因为稀有气体短缺而出现问题。俄罗斯跟乌克兰不断的试图会谈降温战火，但是双方的分歧，很难在一两次的会谈就能达成协议。对乌克兰而言，以会谈拖延战事，获取更多的北约跟美国的支援是可能的算盘。至于俄罗斯，一方面召开会议，另外一方面呢，也不会停止进军，以战逼和，而且达到莫斯科要求的条件，才会是普丁心中的准神。如此一来，战火不排除会拖久，那全世界经济再次蒙受重大冲击的可能性就越来越高了。还喜欢今天的内容吗？别忘了按下方的爱心哦，并且分享给亲朋好友，也请订阅 Light Today 的官方账号，就不会错过新片哦。 Today 才知道，天天带你掌握全方位的财经资讯，每天下午1点 Light Today 的理财分类准时上线。